我觉得我能做的事情是去帮我父母创造一个更多可能性的生活环境，所以我觉得用他们喜欢跟舒适的方式跟他们待在一起就好了。就看话剧这些是你喜欢的，那未见得是他们喜欢的。他们喜欢吗？我也带他们看过，他们我演的话剧啊，那肯定喜欢，好喜欢，那肯定喜欢。然后我爸爸对我妈妈喜欢我话剧的评价就是他1分钟都没睡着，我觉得我好棒。暗恋桃花源。对的，我也意识到了，我就想说让我爸妈妈去玩什么，他们就不喜欢。这就是一个永远的矛盾。我觉得这个矛盾可能不只是我疏忽，我觉得因为你再意识到了，别人就说你那么忙，不要管我们现在自己能照顾自己。可是等你有时间，或者是你必须想到要照顾他们的时候，他们不能自己在照顾他们自己的时候，你去照顾，已经错过了最好的时间。因为他们那一代人太愿意替我们考虑了，所以我从很小，我稍微有点意识的时候，我就会跟我妈讲，你有什么想法你要说，你不要为了我，你为你活，我为我活，我不会为你活，就请你为你自己活。哦，我妈妈会跟我说这样 ，OK， 你为你自己活 OK， 但我一辈子你是为你活的。所以我觉得我可能花了很长的时间，用各种各样的方式跟我父母相处，去建议他们过自己的人生，我觉得会好一点点，不是说完全，他们就是但是会好一点点。